来自北纬43度、海拔1500公尺的巅峰之界，凝聚天然配器，共生八方之景，截取日月精华，吸收天地灵气，成就世界最好的人参基地长白山。而最好的人参就在秉汉参博士。为孕育出一株充足饱实的肥美人参，参博士慎选每一片由红松树落叶转化成腐殖土的参地，作为培植人参的基地。每一次种植都必须经过数十次的翻土，以最天然的方法来消除土壤里的细菌，更以足6年的细心呵护及用心栽种，才能培育出高品质的人参。参博士品牌是一个人参保健食品，它的人参原料是来自于我们国内长白山的一个基地。为什么我们特别选择国内长白山这块基地来种人参呢？当然，它就是有得天独厚的一个地理位置、地理环境。比方说，它有非常肥沃的一个黑土土壤；第二个，它有很好的一个水质；第三个，有很好的气候；第四个，有几百年前就像那边火山爆发的能量都存在，还有它很好的一个经纬度，所以我们就选择了长白山这块基地来培植最好的一个原材料。为确保人参能拥有无污染的生长环境，我们更针对土壤、水质定期进行抽样检验及数据监控，来确保产品的质量安全。参博士从人参的种植、采收、加工、分装、检验到运送，均透过严谨的品管规范，坚持遵照 ISO 国际品质标准，并建立产品批号，以有效记录、追踪、掌控品质。最好的原料也要有最好的技术，所以参博士把它运送到台湾研发机构的药厂来研发、来制造，以最高规格 GMP 的药厂来控管。它的技术颠覆了传统一个技术，它突破了补跟燥，它是对人体有一个非常温和的一个膳食补充品。为实现对产品爱用者健康的承诺，参博士结合台湾生技业界顶尖的研发团队，以自行开发、独步全球的萃取技术，透过特有的28度低温加工制成，完整保留人参中的天然元素，产品无杀伤力、无副作用、无刺激性，不燥热、不上火，任何年龄与体质都可适用。为开发符合全人类所需的产品，参博士更结合台湾多家医学中心共同研发合作，针对人体疾病的预防和治疗，进行各项专业功效性实验。我们透过先进的 GMP 厂房，以自动化的生产设备，结合严谨的制程控管，生产高品质的人参，并遵循各项品质系统规范，取得许多国际认证，同时更通过多国卫生机关检验合格。秉汉公司的人参是很特殊的，目前来说，全世界能进到美国 FDA 的话，通过这3项的检测的话，应该相等于0。那我们非常高兴，因为秉汉的产品呢，可以呢就达到这样的一个标准，而且最重要的是，我们的产品呢，不仅在美国、加拿大，还有日本、香港等等很多的国家，都通过不同的卫生的单位严密的把关，这一点呢是比较特殊的。所以希望大家都能安心和放心的来用秉汉所有的产品。优质的产品，诚信的商誉，让参博士成为市场的领导品牌，
李和顺医学博士他曾经告诉我，人生最悠久，科技都进步了，你知道我们人的身体是没有进步过，所以我们追求健康必须从最原始的根源去寻找我们最原始老天爷给我们的人生。所以从人参固本培元，人参调气养血，从李时珍的记载一直都有这个段落。所以中国的人参能够借着李和顺的科技弘扬了整个全球。申博士目前产品可分为营养保健与美容保养2大类。营养保健包含人参粉、人参花茶、参乐胶囊、人参口服液及蜜参片等保健产品，经实验证实可有效降低胆固醇、调节血糖、血压、血脂，增强免疫力，改善学习记忆能力及促进脑神经修复及增强免疫力等。美容保养品则包含卸妆品、保养品、抗老化产品、日用品等。透过富含皂苷、多糖体、维他命群的人参萃取液 Q10、玻尿酸等成分，达到活化细胞、滋润肌肤的功效，再现肌肤的天然健康及美丽。人参它本身现在在医学界有确实的一个证据，全世界的认同呢，就是它也有抗癌的一个功能，这是全世界医学界里面所发表出来的。炳润公司所制造的人参粉，有让各位能够安心使用的理念，从小的一个承诺，从小的一个梦想，我们希望能够把这一瓶人参粉带到每一个角落，让每一个好朋友能够去享用，能够去达到真正的健康。缘起台湾，行销全球。未来申博士将秉持着尊重生命、健康祥和的企业使命，持续专注于人参产品的研发与制造，并以胸怀世界的格局，朝国际性的健康休闲科技事业大步迈进。百年精华，养生极品，就在申博士。